美食大测评，尝尝中不中？哎，中不中？反正都已经出来了，已经不热了。对，哎呀，这个地儿反正不太好。哎，咋说呢？就是这个地方来这儿需要睡一觉，稍微有点远啊。本来说带飞哥的，仔细想不行，还是不行，还是得带你。咋了？就是里面稍有点，对于飞哥来说超标了，是吧？超标了，超标，这不是有点，超了点，超点，绝对超了点多。我感觉自己被针对了，但是又找不到证据。去吃个面馆，针对你啥了？你这针对的还能再明显一些吗？这面馆不正经啊，真的不适合你。之前来他家吃过，吃了好几年了，味大对口。啥来这儿啥东西？还是卤蟹了都？自然不自然？自然。直接就加入是吧？再加上筷子。不是，那啥对你口味了？咱们家这个特色这个猪蹄儿。筋道，他们卤的时候我见过，你见过？我没事了，我喜欢在到处溜达，我跑他们后厨看过。那后面不都是闲人免进吗？走后门吧，走后门。因为有的做卤味会偏咸一些啊。不会，这个不咸啊。4个人酒店4个菜，这只是前奏，我们刚开始呀。酒喝够了才上热菜了。上蹄子上，给俩拐子来。又香又辣，又香又辣，又入味儿，又没大料味儿。哦，你是大嘴，我天天关注你。哎呦，你这个美食专家，你尝尝再说。专家谈不上，就是吃的有点多。都是这么大的画吗？我都不好意思夹你了。哎呀，我觉得这大哥描述的更准确一点。它是偏软烂一些的啊，它不是那种特别筋道的。比如咱说吃的特别筋道那种皮，可能吃的有点脆脆的感觉了，是吧？它是挺软烂，但是有那么 Q 弹的口感。它不是说特别烂乎，让你完全没口感。不管岁数大一点的，岁数这个年纪的吃的都口感很好。最关键他家卤的这个确实料味儿没那么重，是吧？对，能尝到肉香味儿，咸淡口也刚好。就是白口吃的话，它不会咸。对啊，一不咸，二是没大料味儿，三就是肉香味儿。鸡子也好吃。鸡子一尝，鸡子有点筋道。哦，鸡子是筋道的。哎，你尝一尝。我说你这桌吃完咱结束。你说咱呀？你说前面店里有面跟饺子吗？有，咱有有是吧？那你这桌吃完咱结束吧。不是你这钱不能这么省吧？你尝白肉，我吃的就是白肉。先入口感觉一下，再嚼。白肉最能看出他家水平了。对。因为白肉部分相对来说口感啊会差一些啊，这部分肉，但他家这个白肉吃去不干不柴，里头还挺油润的，香，鸡子精华在皮上，对吧？皮是最好吃的，哎，可以，他家这个味道还不错啊。吃饭谁也忽悠不了这些，对不对？好吃不好吃吃得着，谁也忽悠。您说这话太对了。对，谁忽悠不了谁？他忽悠咱，那咱也忽悠他。你咋忽悠他？别想很通嘛。一说了没大料味儿啊，二咱没腥味儿啊，三还不会咸啊，四它的到骨头之烂，还挺香。素菜也好，关键我只吃肉，我不吃素。它口味。猪蹄叫花鸡是这里的主打，哎，这个似乎还真的不适合我。所以呢，来这儿吃的人呢，都是冲着这俩来的。基本上说这都标配啊。是的，卤的比较入味儿，整体的话感觉还是很香的。大概4个人可能人均就是50块钱。说每天回到家必备看的就是咸阳美食，这么吃手吗？对，你看我手机上最后的地址板是吧？你看地址板就是复制的火锅，我们就来吃了。哦，就是每一次就是你们只要给我推荐的东西，我都赶快把地址给留下来，太好吃了。每次我觉得这个地方，包括这个地方的鸡也很好吃。从选材上肯定是散养的鸡，含异类的。因为这个口感一吃能吃出来。烧鸡必点啊，比猪蹄儿更好吃，你觉得？2选1的话，更喜欢吃烧鸡。对，只要是我看咸阳美食，我都赶快留个地址，下一次我一定要去。我是个大吃货哈，就是我每一次我吃完之后，我都要留个地址，就留个地址，下次一定要去。谢谢。咸阳美是最没口才的一个人。有主心骨了，有主心骨了，忠实粉丝的来。谢谢你这个忠实粉丝，你这身上肉不多呀？一直来健身，口子劲儿。猪蹄儿、猪蹄儿、叫花鸡。
猪蹄儿是那种软烂又不失筋道的口感。和大哥描述的一样，调味不重，老少皆宜，没有腥味还不咸，8分吧。叫花鸡得夸一下，白肉部分完全入味儿，因为卤制的很透彻，所以完全不会柴。鸡皮呢也是油香的，虽然卤制的很透，但是盐味不重，这个得好评，8分。没想到这面馆里主打的卤味儿也不错啊。那必须，这菜呀也是够丰富的。哪个？排骨。这个鱼吃也很不错。鱼它这是咋烧出来？这是啥味儿啊？这个是酱香味儿，黄河大鱼，酱香味儿的。对，这个拿黄海町做酸菜鱼真是头回见啊！一般做酸菜鱼不会拿这种鱼去做的。它这做出来味道挺好的，比较鲜，比较鲜一些。看来这面馆真的不怎么正经。谁说的？前面的东西都是上半场的主要成员，这些啊才是下半场的最爱。就是手擀面啊，也挺不错。饺子和面条都是手工的。你是点一桌子菜还吃饺子？主食嘛也得吃嘛。哦，它饺子啥馅儿啊？韭菜、鸡蛋、猪肉、大葱，羊肉的都有，也就是常规馅儿是吧？一看这个形状都知道这是应该是手工的啊，自己包的啊。屋里边我们每次来都是饺子手擀面，它这是它的特色。哦，这儿能看见是吧？我才发现这儿是从我这个方向是给他们看见啊。手工的饺子，手工的面，这是实打实的东西。最大的不正经是面条跟饺子，它都是带颜色的，不是绿的就是灰的。这老板呢，在这面上面真的是下了功夫了。不过唯一需要吐槽的就是价位并不便宜。那叫花鸡多少钱一斤？38一斤是吧？那一只大概有多重啊？1斤多。那个猪蹄多少钱一斤？38一斤。也是俩一个价儿的。猪蹄和叫花鸡都是38块钱一斤，反正2盘肉下来得个100块钱。其实还好，毕竟人家品质高不是吗？点上点面和饺子，咱也开整。肉眼可见的品质是不错的，油润锃亮的，看着一点都不干啊！刚才桌上蹭吃了，味道我觉得是不错的。尝尝家主食吧，个头可以啊，挺大个的，手工包的，一看能看出来，猪肉大葱馅的啊。哟，这饺子还滴汁呢啊！这饺子盘馅儿盘的这个味儿不错啊，因为香油打的馅儿挺香的。有一说一啊，就是馅儿量稍稍有点少啊，没有达到那种薄皮大馅儿的感觉。馅儿稍稍有点少。吃完绿色的饺子，咱再来个绿色的手擀面，一律到底。它这卤子味儿还可以，但稍微偏淡了点啊。但我觉得是卤子味儿有点淡。这个面条超筋道啊，这个擀面条的师傅手艺是可以的。饺子和面条的口感都是不错的，面条筋道爽滑，手工的做出来的就是好吃。饺子的味道呢也是不错，唯一的遗憾就是皮儿薄了，但是馅儿不大。好在呢汤汁丰富，香味十足，7.7分吧。那门口说2句。他家这个猪蹄儿和这个叫花鸡是真可以啊！我觉得这个味道是在我吃过的啊众多的这个里面，绝对是排中上是没问题的。你看它这个叫花鸡，润。对，它超级润，它不是那种干的，面条很筋道，然后呢，就是饺子感觉馅儿稍微有一点点少。对，薄皮儿啊，还差不多，反正就馅儿不大。整体来说，这家店我觉得能打个7.8分，是个吃饭的好地方，而且里面菜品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。欢迎收看《家乡美食》，我是老土啊。今天这个点儿啊，烟火味最重了，莫过于此刻。快说，导演。咱来这儿找一家据说开了20多年的小馆子，他家卖的是一个南方的口味。南方口味到咱这儿，咱不强吃了惯吧哥？所以说我也很好奇啊，人家说20多年了，天天人气都可旺，反正说有这样绝活，每个人都得点。每个人都在点就点他的绝活。我们这3样是必点菜。你看每个桌上都是一样，基本上差不多。每个桌都一样，基本上差不多。那他菜单里的菜有多少啊？菜单很多种啊，这有80种吧。菜单上有80种菜，但大家点的几乎都是差不多的。看来这几道应该是店里的绝活了。而且我们发现这里面有一道菜更是每桌都有。所有的几乎来这儿吃的人，桌上都有这个菜。对，这算是他家的一个绝活菜。绝活菜，都是冲着这个菜来的。今天老板还得打包一份给我带回家。就是来这个店，如果桌上不点这个菜了，你一看这菜来，通过
过一道菜就能区分出来您是新食客还是老吃家，那这道菜究竟是什么菜呢？虎皮辣椒、辣椒、辣椒果肉、辣椒果肉、辣椒卷肉、辣椒黄肉。那要说它也是上馅辣子。虽然每个人叫的名字都不一样，但其实大家说的都是一道菜，那就是酿辣椒。可以形容一下吗？就是这个辣椒里面裹着肉，它嚼在嘴里是啥样的感觉？嚼的可香，但是今天吃了，明天还得想来下饭。我已经吃了第2碗米饭了，它裹着肉那种炸那种热了之后特别好吃。它那里边肉多不多？多了很，你看，全都是肉。能看见不能？就这一溜啊，就这一溜，看见没？全都是肉。这叫咋说了？就是说那一根辣椒里面有1扎肉，那样肉，1扎肉，肉确实不少，哟，香是真的香，它捞起拿起来的时候还是能闻见那个香味。过年时候家里边都做了，其实它俗称就是虎皮辣椒，最起码我可以说是跟我们老家就是我妈做的那种，口感稍微不一样，但是这个口感比我妈做的好。这个你给家你会做不会？越做这个火候不好掌握，是吧？它外边要不就糊了，是吧？要么就是外面可能感觉对了，但里面的肉馅它不一定熟，不一定熟透，对，是吧？这个我觉得这个菜应该是比较考验功夫这个菜，算是。我在这儿起码吃了20年了，这算是他家的一个绝活菜。绝活菜。因为我印象中这个其实就是咱河南也有这个菜，虎皮辣椒也有这个菜，咱那个吃都应该是那种红软的嫩的。哎，对，已经到嘴里都浓了。这个是那样的。这个没有，包括肉都是脆脆的。这个是脆的，味道呢？它里面它入的是啥味儿？算是咸香味儿。咸香味儿带点肉香味儿，算是这种。哎，吃米饭很好。很多店已经不做，为啥？太麻烦，费事。这的确是一道比较费功夫的菜，肉馅先调味，然后酿进辣椒里，再经过油炸。而且为了保证口感，这道菜在这儿从酿肉馅到油炸都是现点现做的。现做的，顾客点好以后，他们就厨房现做出来的。哦，这个就没有备了，都是现往里面灌肉。对。哎呦，这个店在这儿开了有多长时间了？开了有20多年了，快30年了。您是哪儿人？我们是广东人，广东维族客家人。老板说，店里卖的其实是客家菜，虽然也属于南方菜系，但口味上咱们本地人还是可以接受的。就拿这道酿辣椒来说，和咱们常见的虎皮辣椒做法其实差不多，但也略有区别。辣椒炸过之后不再烹汁烧制，而是直接撒上椒盐即可。这也是很多食客说吃起来有些脆感的原因。除了酿辣椒，咱们看看大家还有什么其他的推荐。一鱼两吃，为啥它能成为必点菜？反正弟兄们都喜欢吃。大家都喜欢吃，大家都有，你问我都公认的。咋说呢？这就是一个香，我吃出香啊。咋说了？反正都是香啊，都是能下饭。这个没刺吗？这个没有刺，一根刺都没有，特别好。等于说改刀的时候已经把刺全。对，刺儿已经没有了，对，就没有刺了。如果说下饭菜的话，我觉得它的味儿应该比较重。它这不是南方菜吗？对，但是咱怎么说呢？吃的都比较合口。一鱼两吃也是店里的一个招牌，选用的是黑鱼，鱼头和豆腐一起炖汤，鱼肉则去骨之后切成薄片，先腌制，然后再上锅蒸制。这和咱们常见的吃鱼的方法还是有点区别的。鱼嚼起来，做到嘴里啥感觉？很紧嘴，还很鲜。第一是鲜，第二是嫩，然后你不要看这个料比较多，它不腻。不腻。对。上面撒的这东西到底是啥呀？我也没尝，它是啥东西算是？咱也不清楚，清楚也开这个店了。清楚也开这个店了。主要是那个金蒜。主要是哦，这说出来了，上面那层东西是金蒜。哎呀，它入了个蒜香味，算是。对。不少人都提到了蒸鱼片上面放的酱，其实这也是这道菜的灵魂。也是现做的，顾客点好以后现杀现做的，那一片切好一片一片的，基本上都没刺，那里头没有刺啊，没有刺。上面那层是啥东西啊？加的是蒜末、姜末。
炸完以后直接撒到上面。蒜末和姜末，对，但是这个姜蒜末也应该是调过味儿的吧？调味的。当然，除了这2道菜，像豆豉排骨、火爆生肠等比较传统的广州菜也是挺受欢迎。生肠嘛，我们一般来吃都是炒的生肠必点菜。它的口感是啥样？你嚼在嘴里？也是发脆的。你要吃的很软的就没意思。就是豆豉排骨，可鲜，是必点菜不是？是必点菜。对。好在哪儿？您感觉？好在这个味道好，甜咸味儿。啊，这是甜咸味儿。对。那带甜口的。下饭吗？下饭。又下饭，也下饭。对。那个排骨咋样？一样，可鲜可嫩。然后咸甜各方面的口味是符合咱们河南这边的这个口味了。上面我看放了还有豆豉是吧？对。豆豉味儿是很浓的那种，还是说是刚刚好？那我们也点上几道店里的招牌，尝尝味道究竟怎么样吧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香香美食之美食大测评》。尝尝中不中啊？然后呢？先给你猜个谜语啊！头上红冠不用裁，满身雪白走将来，平生不敢轻言语，一叫千门万户开。那个公鸡打鸣儿哈，该起床了呗。哎呦，是吧？那作者是谁？场外求助一下，作者是谁？不知道。告诉你大名鼎鼎的唐伯虎。唐伯虎啊，他人笑我太疯癫，我笑他人看不穿。走。看来今天吃啥全在这诗里面了。那你看，咱今天必须带着这一身的才子气质去好好的打探打探。味道特别香，就没筷子都没停，一直都没停。咱们6个人点了6斤肉，2斤排鸡，1斤五花肉是我点的，2排骨是他点的，分量很足，现在还剩几块？分量足不足不要紧哈，战斗力是够强的。肥的不腻，瘦的不柴，非常香。信阳人，我跟你说，那最会吃的地方了，是吧？对，都说信阳人嘴怎么着来着？刁嘛，是吧？待会儿下点面条是最香的，因为这个汤炖了有这1个小时了，味道掺到一块儿，蘸得很好，是吧？那叫什么叫 YYD 是吧？你要是再晚点来，估计要排队了。生意特别好，只要说来我这儿吃饭，那肯定就这个地儿。那他们是不是一周平均会来个3、4回啊？那这不行，这不行，咱工资有限啊。但是只要来聚，肯定就这儿，就是这儿。定点，让我们定点食堂。他家用的那个肉的品质咋样？柴鸡是真柴，柴鸡是真柴，真是柴鸡。而且它这个排骨啊，很多地方带着脆骨，然后嚼起来特别有嚼劲儿。它的排骨是小盘子吧，这一段一段的，哎呀，非常好。我感觉是我在这头吃的最好吃。加最字了。对，非常 nice， 非常 nice。哎呀，我看他说是什么妈妈的味道，有那个味儿吗？我跟他奶奶长大。那如果说满分是10分的话，能给几分？9.9。剩下0.1没在我家开，是吧？您能给几分？
多9.5分，配上都放点花椒啊，更麻就更有感觉了，所以就是像放电一样，真的很爽。哦，嘴巴能放电，我的天哪！一般喜欢说舌头能跳舞就可以，是吧？经常看你们的节目呀。啊，是吧？是的，真的。然后跟着你们呀。啊，跟着我们也经常去吃。对。那你觉得这家的话，大家伙儿跟着来合不合适？超级合适。超级合适啊！强烈推荐，强烈推荐。对。哎呀，把墙锤开了也要推荐啊，是吧？肥瘦相间。啊。它这个色泽特别好，而且还特别新鲜。嗯。它这豆腐是最入味的，豆腐是最入味的，还有这个饼真是好吃。看看专挑里面的豆腐和饼吃，啥叫吃货是吧？这一目了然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会吃还不算厉害，来，跟我见识见识这几位大哥有多厉害。见过你？见过我？说名字。啊，好，就当我没问，就当我没问。五花肉吃的一点都不腻，一点不腻，一点不腻，底料正宗。哦，就是它这个料味儿不错，对，非常好吃，非常好吃。公司聚餐呀来着，估计得有10次左右了，非常新鲜，很新鲜，很新鲜的，现炒的新鲜的，现炒的。对，上天是不上，上天是点这个红外，哎，整回来是吧？来，我性格稍微不变甜啊，稍微比较可爱啊，月收入也可以。这是背后有一群好哥们儿支撑的一个男人，对吧？哎，兄弟，是不是？你真知道你真唱歌啊！现在又回到刚才那个起点了，是吧？上架没事。哦，现在哈，大家伙看到我这张脸，著名主持人，这是我国著名主持人，这是我的榜样。我国著名主持人。啊，对。不是咱那个郑州本土了。好，不用叫了，飞哥不生活了。我的天哪，飞哥，被这几位大哥一说两不说，你这今天的身份地位瞬间它不一般了呀！那你看，给你个机会，现在抱大腿还来得及。这个就是那个鸡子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柴鸡，每天都是新鲜的。哎呦，这个鸡子说句实话，看着属于那种精瘦的，对，黑爪子，是吧？柴鸡都是黑爪子。哦，它有风吹日晒雨淋。对。咦，飞哥，这不跟你每天的感觉一样吗？风吹日晒雨淋。哎，你啥意思啊？长本事了不是？开个玩笑，开个玩笑。我跟你说啊，老板说点击率最高的当属柴鸡、排骨和五花肉了。不过这好的食材只是一方面，味道好的关键啊，那得有料。就是这几样料。对。那这个的话是什么？是这个是料油。那这个嘞？这个里边有料酒啊，有生抽、有老抽之类的。啊，这咋就变成之类的了呢？其实我们出味道最关键的就是这种料。哦，那这个等于就是一个料粉。对，料粉里边有很多种料，那么调配而成的。大概都有啥？大概都有，这个能说吗？你看看，关键时刻这主厨咋还不敢说了呢？你是没看见啊，镜头后边老板那炯炯有神的眼睛可是盯得老紧了。明白，那咱还是踏踏实实的点上一锅，咱也过瘾。那必须的呀，不过这制作起来也是有讲究的。首先，五花肉要大火煸炒至微微焦黄，香味出来之后，放入葱姜、花椒、八角，继续炒香，然后再倒入鸡子和排骨，炒至肉质紧缩，倒入秘制料汁儿，加入清水，放入茶树菇、干豆角、豆腐等配菜，盖上锅盖，定时25分钟。时间一到就可以开盖，贴上玉米饼，最后再焖个7、8分钟，就大功告成了。头上红冠不用裁，锅盖一掀，香味儿来。真的是，看见没？很离谱了，而且味道呢，确实也入进去了。他们家的味道不重，吃起来属于那种比较柔和、比较淡的感觉，但是呢，香味儿很足。还有很多人提到这个五花，肥得很香，一点也不腻。然后呢，瘦的部分呢，完全不会柴。哎呀，肉这底儿好久，是吧？稍微让它润一下哈。哇，这个声音好脆呀。吃起来的时候，那个玉米饼的那个香味儿也比较足的，再加上沏点汤汁儿，哎呀，很香。其实地锅鸡就是要多煮一会儿，更入味儿，吃着更香更带韵。
气质啊。写首诗。哎，这会儿脑瓜子嗡嗡的吧？这瞬间觉得做才子也没啥好的。此时此刻还是门口说比较适合我。从环境上来讲呢，整体上算是比较干净整洁的，也比较宽敞一些啊。而且呢，屋里也没有那个烟熏火燎的味道哈。服务上来讲呢，基本上服务呢算是随叫随到哈。品质上来讲呢，都算是比较新鲜的，而且机子呢确确实实用的是柴机哈。味道上来讲呢，属于那种不太咸也不太淡的那种香味儿比较足的感觉哈。性价比上来讲呢，算是比较正常的一个性价比吧。所以整体上呢，可以给到一个7.9分。新店爱城新，吃货不菜。哎，下班了啊，又吃一大伙美食了。今天来这条街上，哇，人好多呀！咱俩吃啥？今天带你吃火锅。火锅？对，但是它不是咱平常吃的那种，就是往重庆那边的。咱今天吃的这个火锅，它主打一个鲜字。鲜有多鲜？就是它不仅锅底鲜，它里边涮的东西也很鲜。哦，是吗？是的。哎呦，那看看这鲜火锅里到底是涮的啥？走，尝尝去。这个呀？对。店不算特别大，但是人总满啊，人气还行。我这还没进门，我都看到啊。你说不提了。你说的鲜就是这个，感觉今天导演要破费了。他家特色就是有鲍鱼，有黄虾啊，这种比较吸引人。就是鲍鱼特别好吃，这是爸爸是吧？对对，让我爸多点几份，鲍鱼特别好吃。对，刘二新，你看，这个鱼是现杀的哦，而且还不贵，3条才19.9，然后鸭血是可以续。可以续，对，就点一份干无限吃，无限续。那你说这我得打个问号，那这鸭血品质可以，鲜鸭血可以吗？可以，吃过一次。哇塞，那要是爱薅毛的话是吧？来这儿吃鸭血，这别的不点，咱点份鸭血，在这猛吃，老板估计受不了。这都是活虾，还有包括那个鲍鱼，我刚下里边了，然后都是那种比较新鲜的，反正。鱼。对对对。鲍鱼这是咋点？这个鲍鱼按个算的还是按啥算？我们点的是个套餐，4人餐吧算是。4人餐多少钱？我还没有看他那个单子呢，还没有问。先吃不算价是吧？先吃，对对对，先吃。价位整体不贵，尤其我跟你讲那个鲍鱼，4.9毛9一只，我们是点了10只，49.9。一份鲍鱼你要切成片儿，再配点其他的酸笋什么炒一盘，大的一份，你外边高级饭店卖288没问题。这个店开了有半个月吧？学了不会半个月就出来开店了。半个月的小店有几十年的传承。这个东西在那个地方，基本上所有人都吃，而且大部分人都会很喜欢。真的是都是那边的味道，都是那边的味儿。对对对，很地道，特别正宗。我这跟洛阳差别不大，基本上还能保持原汁原味吧。地方特色美食开到郑州，味道如何？锁定香香美食，精彩马上呈现。鲍鱼4.9元一只，每人限量2只，超过2只的则是按照原价12元一只。不过品质是肉眼可见的新鲜，进门一排鱼缸，里面有基围虾、牛蛙等等，都是现点现杀。我这是吃了一头汗，这喝的还是吃的一头汗？吃的，这有点热是吧？是。哎，卖做火锅店里面是凉快是，我觉得是最主要的，环境太好。说是海鲜吧，但其实品种不是特别多啊，我看也没几样。人家可以预定。像帝王蟹都可以预定，听这意思你预定过？没有。那你都知道这事儿？菜单上写的有。哦，可以预定，可以预定。碳跟用电用气儿的那不一样，就郑州话说那说，你要去农家院用那个铁锅和柴火烧出来的鸡子，你用气烧了不一样。炭火加上沙包，更像是广式打边炉的形式。火锅最重要的就是汤底，涮海鲜、麻辣红油锅可是不行的。清淡的锅底更能体会出食材本身的鲜味儿。锅底味儿很重要。我这今天正好点了鸳鸯的，因为他这个汤，刚才他说了，说他这个花椒汤嘛不错。我盛一碗还没来得及尝，我现在你尝一口，尝一口，跟你说，现场点评去。因为大哥是会吃的啊。吃到这个辣味之后，现在口淡了，因为涮东西多了，可能人家原味咱吃不出来，也把味儿稍微遮了一部分，串味儿。对，因为涮
蒜味儿了。涮完菜了，你豆腐了啥的，这都是，豆腐里面有酸水，你放肯定的味儿就串了。锅底价格倒是不贵，有花椒和麻辣2种，都是39元。由于经过涮菜，喝不太出原本的味道了，所以我们打算自己点一份尝一尝。尝尝家锅底味儿怎么样？既然吃海鲜呢，就别点红油啊，红油一弄这个体现不出鲜了是吧？要的这个纯花椒的啊，看汤色还行，挺浓的啊，上面一层黄黄的这个油。这味儿不对啊！这能叫花椒锅底吗？它这什么味儿你知道吗？吃过蟹黄豆腐吗？只有蟹黄的味道，就尝不到任何花椒的味道，而且汤头看着挺浓郁的，喝到嘴里面不是特别浓啊。这个真的往里煮几块嫩豆腐，再搁点青豆，这就是蟹黄豆腐。刚才说他家39锅底不算贵，但是这个味道，这个锅底，说实在的，锅底很一般，很一般。来吧，尝尝菜吧。虾应该也差不多了，一变色。哦。不蘸料直接吃啊，虾肉很 Q 弹，自带的这个鲜虾的这个甜味儿，新鲜食材，清水煮都可以。这种东西啊，什么锅底已经无所谓了。我觉得虾还行，尝尝鲍鱼。筋筋的、韧韧的，里面挺嫩的。都是新鲜的，没什么问题。本身这个锅底味儿比较淡一些，它这个不太入味儿，所以单吃的话确实很淡很淡，没什么味儿啊。蘸点这他们家的海鲜汁儿，有点盐的底味儿，但是海鲜汁儿这个味儿不太鲜啊，没有提鲜。总体来说就是食材本身是没问题的。锅底虽然价格便宜，但是花椒味儿不浓，比较淡，品质一般，但食材的新鲜度还是不错的。端上桌之后还会动，吃进嘴里 Q 弹鲜嫩。还有它这个特色也挺好吃，馄饨是要煮着给吃。对，我之前吃过辣锅煮这个馄饨，特别好吃。这个吃火锅下馄饨，这够可以了。这跟别家真不一样，它的特色就是这。平时咱都是最后吃完之后下个面啊，人来份馄饨，人家来份馄饨。尝尝家馄饨怎么样？哇，里面有虾，有虾有肉，一坨肉打上劲儿了，一疙瘩，这肉吃上去筋筋脆脆的，还韧韧的啊。馄饨还可以，馄饨吃起来带点胡椒味儿，虾仁和肉都是实打实能看到的，吃起来口感品质都不错。吃着吃着感觉有点小热了啊！火锅怎么吃才爽？还配喝的是吧？咱自带啤酒，哎，金星198原浆啤酒，伺候上好酒配火锅，这才过瘾。火锅吃完了，咱门口叨叨几句啊。今天整个就餐体验啊一般。火锅其实就2样，一个是食材品质到底怎么样，再有就是锅底的味道嘛。那先说好的吧，好的就是他们家这个新鲜度没问题啊，缸里面养的几样都可以，像那种鲍鱼啊、虾呀都还行啊。但是他家有个硬伤啊，就是他家这个锅底味儿，不能说完全不一样吧，那真的就是2样东西，汤很一般。所以说这家店我觉得最多也就给个3星了，确实这些餐饮不容易，但是啊，谁容易啊，是吧？欢迎收看《香港美食文小乐美食大测评》，尝尝中不中？导演，咱今天吃点啥呀？今天吃点硬货。哎，说吧。远看像条鱼。你咋还近看不是鱼呢？对，近看是骨头。那吃啥呀？你远看是鱼，还有点肉，近看是个骨头，都没肉了。就是吃肉了今天。哦。就是它不是鱼，也不是骨头，今天是吃肉了是吧？对。那还说点啥废话呢是吧？走，咱测测去。这家店是一家湘菜馆，面积不大，人气一般，7.5分，环境还行，7.7分。闻着可臭，但是吃着是香辣的，特别好吃。南方的味道啊，它跟咱那北方的味道不一样，臭香的。臭香，这俩词儿搁一块儿，现在也成了一个新词儿了，香字儿。闻着臭，吃着香，这究竟是一道什么菜呢？我就比较喜欢那个臭鲈鱼。臭鲈鱼哈。那您为啥把臭鲈鱼放这么远呢？想叫他们也吃什么。您是让他们闻闻味儿，你吃的是香的是吧？您不觉得它有味儿吗？臭呀就可臭，但
吃着可以，还香还辣还臭，都有，反正都有。像那个榴莲，闻着就吃了香。像什么呀？像榴莲，榴莲也是吧？哎，闻着就吃了香。听这个词儿的话，感觉不像夸一道菜的，但是你要看到这道菜的真面容的话，你觉得还行，这味儿还挺正宗的，是吧？然后呢，你吃完了回家就得洗澡，就是身上有味儿。那洗澡费这家店管结不管呀？跟老板商量商量。你这哪是帅哥呀？这是？你是不是那个熟悉？你是不是那个香香美食那个帅哥？是。小乐就是小乐。老帅了那个了是吧？就夸自己了是吧？比电视上帅多了。那一般大家都这样说，就不知道这个摄像的工资是咋发到手里的，是吧？咋样？他家吃的感觉？可以，挺好吃的口味。一般来他家都点什么？就闻着这味儿过来了。螺蛳粉那种臭就喜欢吃。那你下午上班咋办呀？没事就瞅他们的呀。就是瞅。那您真棒，姐。臭鲈鱼在做法上是很有讲究的。首先把鱼切成2半，腌制一下，再放入油锅中炸一下，然后放入葱姜蒜、辣椒等一些调料，大火煸炒，最后加入臭豆腐调料，炖上10分钟就可以了。那么导演说的看着像鱼又不是鱼的特色美食究竟是啥呢？我觉得像鱼，你看这个尾巴，这个就这是像鱼尾，哎对，这是像鱼骨，哎对。你别说这鱼要有一天长成这样也怪吓人的是吧？吃的比较好吃，这个肉吃的可嫩。哎呦，感觉还行哈。可香。一口下来是吧？可香。哎呦，这里面这个肉丝儿都透出来了是吧？对，可香可嫩。啃上一口才证明它不是鱼。扇子骨。扇子骨。应该是肩胛骨啊，上面那一块。您别捂着自己的肩胛骨，你一捂我肩膀疼。刚一上来我还想着炸小鱼上来，鱼头鱼尾。这个它是应该是油炸一下是吧？对。那会觉得油腻吗？不油腻，吃了入口口感可好。有点像咱们说的那类似于原切了牛排是偏薄一点的是吧？对。都是牛排的感觉。对，真的是，但是我觉得比牛排好咬，比它嫩还吃不柴。哎，对，吃的不柴。对，这个还是吃的还是挺不错的。这是你啃完的是吧？对，溜了还怪干净了。啃完了更干净。这还行啊。您还别说，这骨头的形状还真像一条鱼，不仅年轻人爱吃，就连老人和小孩也是赞不绝口。这个大哥啃的咋样？爽，可以啊。论辣，论是说了口感比较嫩是吧？对。辣是说了味道比较过瘾，好吃不好吃啊？这个小孩也喜欢吃，好吃，又辣又想吃。哟，几岁了小朋友？今天2岁多，2岁多都能吃辣的了。这感觉以后这接大嘴的班可以了，是吧？左手吃饼，右手吃肉是吧？对，大嘴，今天终于上香香美食。是吧？这家店值得推荐吗？值得推荐。您觉得话10分的话，这家店能给几分？得9分，因为它的量也可实惠。据食客们讲，臭鲈鱼和扇子骨这2道菜都是这家店的招牌菜。那么这是湖南当地的做法吗？就是咱们这个骨头是什么骨头啊？就是猪肩胛骨。肩胛骨，对，就真的是肩膀那一块是吧？对。它为什么像鱼的形状？是它切的一个工艺问题，它本来是一个三角形的，可能真的长得不像，就是切的时候这个对，就是一种特殊的刀工处理就有点像鱼了，切的像一扇子一样，一条一条，我们叫猪扇子。那咱们这个做法上来说了，是咱们那个湖南的做法吧？是。先把切好的骨头用水焯一下，然后放入油锅中炸一下，放入花椒、辣椒、料酒等一些调料进行煸炒，10分钟后起锅，放入葱花、花生碎。那么味道究竟怎么样呢？像鱼吧，鱼中间这个骨，还有鱼尾，而且它这个鱼尾还开叉的是吧？它这个有过了一下油哈，其实猪肉本身来说的话，就你会觉得可能如果做不好的话，肉可能有点干柴，第二个味道不容易入进去。但这个肉来说的话，我觉得里面是嫩的，有点吃牛排的这种口感，有点像那种干煸。但这个来说的话，我觉得是比较入味儿的。这个骨头切的它是很薄的，好啃，本身油炸的里面那种油腻的感觉给去掉了，有点咱们说那种辣的味道。肉质软嫩，油而不腻，麻麻辣辣的，轻轻一咬就脱骨了，越嚼越上瘾。一份88块钱，2斤的骨头，性价比适中，7.7分。
其实我觉得他家这个臭鲈鱼啊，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窜鼻子啊，可能这个风扇比较给力。来看一看啊，我觉得来说了，大概这个个头啊，就是咱们说这一拃长，1斤左右吧。我觉得来说价格不贵啊，39块钱一条。其实鲈鱼的刺儿不会那么多。其实吃到嘴里和你闻出来是2件事儿哈。就闻的时候，它这个味道，你觉得稍微还窜一点；但吃到嘴里来说的话，就是咱们说那个辣味，还有那肉本身的鲜美的感觉，再加上如果你蘸下这个汁儿，那个汁水在嘴里面很充盈的那种感觉。鱼肉啊，就给我们说了感觉来说比较鲜美，而且它有外边炸一下之后呢，那鱼皮比较筋一点，然后你兜着这鱼皮，喜欢稍微那种感觉的哈，哎，蘸一下这个汁儿。比较过瘾，就是咱们对于湘菜很多的这个感觉就是下饭，就这个辣辣的感觉，我觉得来碗米饭直接干沉了。鱼肉表皮金黄，外焦里嫩，弹弹的有嚼劲。虽然闻起来臭，但是吃起来香辣爽口。再配上一碗米饭，真可谓下饭神菜。一份39块钱，1斤左右的鱼，还是挺实惠的，7.8分。门口超说上2句大实话，就这会儿我觉得这个辣度完全上来了啊，就是有点，就是辣过瘾了哈。但是他家辣度我觉得能够接受了，不像我们说吃完了很多辣完之后就辣到那种烧胃的感觉啊。我觉得辣完之后咱们就是要过嘴瘾的。价格30多块钱，我觉得单论性价比还可以，而且现在还在搞活动哈，我觉得这个性价比还没啥毛病哈，能给到一个8分哈。菜味上来说的话，我觉得喜欢吃臭的啊，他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臭啊。喜欢吃那种麻辣鲜香的感觉哈，我比较推荐就还真是这个像鱼骨的这个扇子骨啊，它味道来说的话没有那么油腻，而且这辣的感觉啊，我觉得有点像干煸的，就懂哈，就是那种干煸的香味都在哈。整体来说，这家店我觉得能给到一个7.7分。新店来尝鲜，吃货不踩雷。欢迎收看《潇潇美食》，我是梦涵。今天我们又出来找好吃的了，导演吃什么呢？咱今天吃一个地方特色美食。哦，那这太好了，又省路费了。就是这个东西在那个地方，基本上所有人都吃，而且大部分人都会很喜欢吃。真的呀？那到这儿，我觉得必须得会会它。走。这还说啥呀？赶紧去看看吧！到底是什么地方特色美食让人这么着迷？来了第2次了，在洛阳，早期必须得去喝这个洛阳的牛肉。当地人的生活，您是以前在洛阳喝过牛肉汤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猜的。哦，你猜得很对。您是洛阳人吗？我不是，但是以前去过那边喝过。你觉得这家店做的和你在洛阳喝的牛肉汤一样吗？真的是都是那边的味道。都是那边的味儿。对对对，很地道，特别正宗。我觉得跟洛阳差别不大，基本上还能保持原汁原味吧。原来咱今天要吃的就是洛阳牛肉汤啊！在洛阳早起一碗牛肉汤下肚，那绝对是精神百倍一上午。要说起牛肉汤在洛阳的地位，绝对能比得上郑州人对烩面的热爱。汤可鲜，然后肉还挺多。我感觉这一碗给的肉也太多了吧？这是多少钱的呀？20。你觉得这个肉怎么样？品质怎么样？口感怎么样？觉得可以，好意思不行，太香。我喝这个是20的，肉分量可以啊，非常实惠啊。我刚才都吃了一会儿了，你看还有那么多了。哎，除了牛肉，我看好像还有牛肚是吗？还有牛杂嘛？牛杂、牛肚之类的，肉质非常好，非常筋道。咱们吃肉都不是大口吃肉是吧？就这种口感是非常不错了。吃到嘴里满嘴都是，哎呀，非常香。然后这个汤呢是非常鲜的，主要就是这个汤熏味美，肉吃着不夹牙，这个后味儿，一看都是炖出来的那种。哇，是那种调出来的，不像那种勾兑啊调出来的那种味儿。它是每天可能都是一天煮一次吧。汤鲜味儿浓，20块钱的汤里塞了满满的肉，这是大家伙对这碗汤的第一印象。当然，正宗的洛阳牛肉汤应该是汤清但不寡，味儿浓但不油腻，一口下去满满的都是肉香味儿。有些食客告诉我们，他们家的汤之所以能做出洛阳的感觉，那还得靠老板传承下来的手艺。想问一下，你们店开了多久了？这个店开了有半个月吧。学了不会半个月就出来开店了？10几年吧，我10几年一直在店里边。10几年？一直在店里。你才多大
呀？已经酿了10几年。我都30了，31了。因为之前俺爸在洛阳卖过汤，然后有10几年，那时候我还小，来郑州，然后又卖了有14年。然后我自己现在自己出来单干。别看老板长得年轻，这熬汤的日子可不短了。经过10几年的打磨，学到的东西还真不少呢。那您觉得这个汤好喝的关键是什么？第一个就是真材实料。那得用什么材料呀？牛骨、牛肉，然后牛杂。这个里边有没有什么料包啊啥的？就是原味吗？这个料包，咸味是咱自己放盐，这个是料包。那这个大料大概有多少种？几十种。几十种，主要是起一个什么作用？增香、去腥、提鲜。其实我站在这么远的地方，我是肉眼可见这个汤非常的浓郁，非常白。你确定里面什么都没有加？没有，它这个白是因为这个水太深了，它是清汤，带一点发青发绿，那个是牛肉汤的本色。后续不再加水了，就是一锅汤熬成条之后不再加水。哦，你们这是一锅汤卖完就没有了？卖完就没有了。头一天下午开始熬到第2天上午开始卖。这个是给别人做的。对，牛头肉啊，牛头肉。对。哎，刚好要问一下，咱们店里15块钱哈，最便宜的里边牛肉大概会给多少？这个大概就是15块钱啊，15块钱给这么多？对。店里的汤从15块钱起步到30块钱不等，主要的不同是肉的多少。点餐的时候可以选择要纯肉的或是牛杂的，配的主食有饼丝和锅盔泡汤吃。如果不够的话，还可以免费续汤。我是最喜欢吃的就是这辣椒，辣椒是灵魂。这个辣椒都是真材实料吧？他们老板就是用那个牛油，然后熬制的辣椒，特别香。我一般都喜欢吃点饼丝，这样搭配着吃。我看您拿的这个是锅盔是吧？对，这是掰着吃。掰着可以泡到里面吗？我感觉你应该正宗的喝家，因为别人喝汤都用勺，您喝汤不用勺。洛阳那边都这样喝。都这样喝。那就问您一句话哈，如果咱们就是不是洛阳人，在郑州想喝一碗比较正宗还不错的牛肉汤，这家值得推荐吗？可以，这家喝着还可以，因为离这比较近，可能会1周来喝一次吧。那你觉得这15块钱一碗值不值？值，绝对值，因为一碗面现在得10多块，然后中午简简单单在这喝点汤是最舒服的。趁着热乎劲儿，咱也赶紧尝尝这开到郑州的洛阳特色美食到底正宗不正宗吧。终于轮到我来喝这口汤了，你看，今天我们要了30块钱的这个牛肉和牛杂放在一起，感觉分量真的很足，半碗都是肉。看上去它这些牛杂呀、牛肉处理的都很新鲜，我们尝一下这个肉怎么样。我必须要给它这个牛肉点个赞，因为它牛肉本身是有味道的，并不是那种就是完全的纯甜味儿的肉，没有任何的腥味儿。最重要的是，你看它虽然肉片的很薄，但是它这么大块，吃到嘴里是很有肉的存在感的。这个汤盛到碗里，其实没有在锅里看上去那么浓郁、那么白，它是那种有一点点泛青色，还是比较清澈的。虽然是甜汤，很浓郁的鲜香的味道，但是我觉得里面它可能是牛肉跟牛杂本身有一些咸味，所以喝到嘴里是那种甜鲜咸。如果您口味比较淡的话，放一点点盐，我觉得就可以了。但如果口味重的话，他们有盐和辣椒，可以随便让您选择。吃完了有话门口说，今天给大家打探的是一家来自洛阳的牛肉鲜汤馆。我们感觉啊，它这个汤味儿比较鲜，他们中间不加水，每天只卖1锅汤，这一点还是不错的。而且肉的分量、肉的口感都不错。我觉得这个20块钱的牛肉给的还是比较足的。如果大家想来感受一下的话，这个可能性价比比较高，推荐大家来试一下。最终我们给它打。小飞探美食竟然发牢骚，天天过肉瘾，天天过肉瘾，我也没有真正过过肉瘾了。他的评价却很高，究竟啥味道？肉了味儿，肉了味儿，包含的是爱呀，包含的是爱呀。锁定香香美食，精彩马上呈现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香香美食之美食大测评》。尝尝中不中？哎呀，来吧，今天尝啥？今天让你过个什么？天天过肉瘾，天天过肉瘾，我也没有真正过过肉瘾了。今天这性价比很高性价比高啊！价格便宜量还多呗。
顺便让你给我汇个钱。回家呀？真的？真的，走。行了，走。不会是个噱头吧？今天到底要吃啥呢？不过看起来啊，这店里的人气还是不错的，给个7.8分。是。你先来这儿吃过没？饺子还是不错的。对。所以您算是这儿的老客了，是吧？哎，你别，害羞了这是。我经常看你们节目。那馅儿盘的咋样？可以啊，就有一种就是加了点烧肉的味儿，就是因为有加了味道才来这儿吃。人家不都说饺子就酒，越喝越有吗？咱不喝了呀，是吧？喝两口多顺呐。说起饺子，瞬间就勾起了食客的儿时回忆，所以啊，经常来这儿吃。而老板说，在这儿经营了7、8年了，主打的就是饺子。平常来这儿的都是一些回头客，都是冲着这个味儿来的，对他的评价也很高。咦，你好，哎呦，你好，这是请我奶吃饭的。请奶奶吃饭啊？对呀，吃饺子不是啥都有了。这话怎么听着感觉怎么这么熟悉呀？啥都有了。对呀，这饺子里面包含的是爱呀，漂亮，是吧？这舒服吗？吃着可带劲，心里高兴。主要是心里高兴，是吧？心里可高兴。你觉得他们家饺子好在哪儿呢？首先分量足吧。分量足。对，然后馅料也比较扎实。个头确实是小包子大的，漂亮。这个定位很准确，这个饺子一看就是小包子。吃的挺筋的，或者也相当于有的饺子下头了烂了或者怎么来着，那就露馅了呗。对。馅儿咋样？肉量还是可以的，肉量对，肉量比较大不像别的店里头肉特别少菜多，汁儿多饺子皮儿也薄，味儿也正。价位怎么样？应该差不多，但这一般都是10来块钱一份的，量还可以。你像姑娘这一份的话，我觉得一个大老爷们儿应该也差不多就够了。差不多，是吧？性价比非常高。饺子有荤素10种馅儿，价格从15到28块钱不等，食客随意挑选，也可以随便搭配。不过小飞我很好奇，他家的饺子从外观上和别家比也没啥特别之处啊，为啥大家对他的评价如此之高呢？难道他真的比家里包的更胜一筹吗？那肯定是没有我媳妇包的好，这个肯定。但是在这个整在市面上已经很不错了。这个回答我真没想到，你知道吗？来点儿。不来。哎呀，这俩人拉扯的这种假客气哦。真的。有。别。这饺子在这儿周围还是挺出名的啊。挺出名的。对。新鲜度咋样？新鲜的，他不是老板都是说他每天都新包的嘛，你不能够冻啊，冻的饺子煮出来不好吃。不这样。对呀。你冻完下出来都不这样。对呀。经常在家做饭哦。经常在家做饭，那必须。懒人喜欢买速冻的，懒人吃一回这个手工的，觉得挺好。这个各方面口味的话，肯定是家里更胜一筹了。但是这对于饭店来说，这个已经是我给满分的。直接给满分的？对，给10分。毕竟这就在家门口，吃着也方便。虽然那个家里就是和气一团嘛，对吧？但是这个比较方便，还是比较方便的，能吃到家的味道。家里面是那种家庭的味道，自己从小吃的味道，我觉得还是这儿比较好吃一点。你确定是这儿的好吃？对。你确定啊？确定。我给了你3次机会啊，对吧？对。那妈妈如果看到这期节目的话，那咋弄啊？那妈妈包的好吃。我不知道为啥，我突然觉得我脑子撞了一下墙一样，这转的也太快了。不会的。那个味儿跟您包的饺子比起来咋样？差不多，这也是都是家常味。那咱家这饺子特点是啥呀？家常口吧，也不能说是咱家多好家常口吧。咱再家常应该也有点自己的秘料在里头吧？你别这口味走了7、8年。这还真长啊。那你不正常啊，家常啊。那中吧，那我就尝一个吧。你尝吧。皮儿还比较薄。对，是吧？对，吃起来还皮儿还比较筋道的。对。
这个肉香味儿很足哎，汤汁儿特别多，它还不是那种的，就是刚刚好润润的。咱自己在家包饺子有时候会偏干一点，是吧？阿姨有没有听到？姑娘说您在家里包饺子有时候容易偏干啊，这个馅儿，是吧？回头的话呢，咱就多加点汤汁儿，然后呢，或者是多放点香油，是吧？家里放香油放的少了。老板听见了，不给我包了。他们家炒菜也不错。哦，炒菜也不错。对。喜欢吃什么菜？然后这个鱼香肉丝也挺好吃的，我平时就爱吃那个什么鱼香肉丝啊、宫保鸡丁啊之类的。那既然已经这样了，我觉得也就无所谓了，是吧？比较适合咱这儿人的口味。比较舒服的一个，肉丝还挺嫩，而且给的分量很足。很足。对，很足。饺子吃着皮儿薄又筋道，馅儿多又瓷实，汁水挺饱满的，口感很不错，打个7.9分。馅儿也挺新鲜，味道很家常，打个7.8分。而店里的家常菜也是肉质鲜嫩，香味儿足，也是不错的，打个7.6分。吃完之后有话门口说哈，其实这家店呢，按照大家伙的说法呢，应该在这附近哈，在饺子这个领域当中哈，大家伙还是比较认可的，因为它整体的味道呢，吃起来确实是比较家常的哈，感觉会比较舒服一些，而且量给的呢也比较足，价位呢也不算贵哈。他们家炒菜呢尝了几样，感觉呢也还是比较家常味儿的哈。量呢也给的也不错，所以呢，按照导演说的，你要过个肉瘾什么的，也还可以。还可以吗？这没过瘾吗？吃肉馅儿吃的比较过瘾的，所以整体上呢可以给到一个7.7分。